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涛哥侃电影。我们现在跟大家分享的是我在侃电影当中跟大家分享的诺兰的非常成功的影片之一《顶尖对决》。那讲的是100多年前英国在英国绅士上层社会中流行的魔术师的之间的故事。而在这个影片中，在我个人认为，诺兰用他独到的电影语言的手法，揭示出人在奔向成功过程中充满了自私、贪婪乃至邪恶、凶狠、杀虐，通篇当中揭示出来是人性中恶的一面，这恶的一面却与我们人的肉体相连，而其中能够展现出你隐隐约约能够感受到人的灵魂的一面的圣洁。但是我自己认为，在诸多的诺兰的影片中，这个影片是表现了人性中恶的一面相当到位。在涛哥侃电影里面的诺兰经典作品的芬兰中，你可以看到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有个朋友提了很严肃的问题，应该说那是很严肃的问题，在 YouTube 上贴了好多地方，因为语言用得很强、很激烈、很强烈，大概的意思就是说，石涛，你老强调灵魂的价值，你强调灵魂这个灵魂那灵魂，人应该是尊重自己的灵魂，生活在自己的灵魂的层面上，肉体是次要，大概是这个意思。但是我问你，今天在国内的法轮功学员遭受如此残酷的迫害，很多人被迫害死了，那他们就生活在灵魂好了？这意思就是死了就死了，大概可能不是原意啊，但是我看起来大概是这个意思。那你怎么解释那些人呢？是命里的吗？是怎么样的呢？这是一个非常严肃的问题。那我这样的问题，我只能说，因为那是修炼者的一个经历的过程，这现实环境中经历的，对吧？这是，所以我说，我只能站在我自己能够有限、能够理解的有限的概念，跟大家分享我个人的概念。人生活在灵魂当中，是指人要认识自己灵魂的真实，第一个。第二个，一些修炼者遭遇迫害，你去罗马，人们都会到罗马最著名的景点，那地方就是当初尼禄迫害基督徒的地方。今天基督教、天主教、基督教、天主教在欧洲大陆，基督教在北美，那么昌盛，对吧？到处都是教堂。但当时的信仰者，基督徒信仰者，他就遭受这样的迫害。我问你，他是精神的还是肉体的？他是精神的还是肉体的？说这话什么意思？当你不能，人们对生命的认识有着不同的层面。我们讲过，人就是一个过客，但在这个过客过程中，如果有些一个信仰真善忍的团体遭到了权力者的迫害、坏人的迫害，而其他人在看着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你怎么办？你想过吗？那些被迫害的人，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用他们的生命在试图唤醒着旁观者冷漠的人性，用他们的生命去唤醒，用他们所遭受的迫害去唤醒那自私、狭隘、贪婪的心态。
去唤醒那些早已忘却自己灵魂价值的，但是今天生活在人中的每一个生命。你想过这问题吗？习近平去了党校训话，党校归凌云山管的，但他却带着政治局的六个常委到党校去训话。香港媒体这么报，整顿党校，建制何人？刘云山是党校校长，你说建制何人？这话说的。中共召开高级别的全国党校工作会议，常委全体出动，习近平做报告，强调党校姓党，党校教员在党爱党，在党严党，在党优党，在党为党，党死你完了就，听着就是党死完了。并且下发了加强党校工作的26条意见，26条意见，一个礼拜休息一天，礼拜日休息不干活。其实礼拜日休息不干活是跟人家西方宗教有关系的，那就是一天一条了，26条。我跟你说，这不容易，这个早晚得违背，你一天背一条要背一个月。等到第二个月的时候早忘了，对不对？你这都26条意见了，你这不是纯粹就是整人吗？所以他就讲了，看来吹响了整顿党校的号角。没错，文章写的比较长了，他提到说党校不姓党是中共的一大怪现象。你姓党吗？有多少人姓党？甭管是姓党还是信党，有多少信都是把党当成工具，对不对？获得自己的利益。你想过没有，共产党其实他真正灌输摧毁人洗脑的概念就是让你这么想，舍身取义。举个例子，七宗罪里面最后的那个凶手怎么死的？他把自己演化成其中一个罪，妒忌，对不对？最后让 Peter 演的那个警察一枪打死，几枪打死他。这就是共产党非常典型的共产党魔鬼的概念，他不在乎人间的生死啊，他用人间的生死把自己也放其中，毁了你。这是真正的魔鬼。共产党就这个，没人喜欢共产党，但是都在利用共产党。为什么人利用共产党？这种心态是共产党教的。所以他讲说，很多教员以言论自由、学术自由在党内搞百家争鸣等等等等，说这些其实我觉得都无所谓了，因为他关键开会的概念是要整，是要整人，拿这些说辞整人，这是典型的共产党那一套嘞。所以他讲说党校教风不正，腐败散漫，我觉得这都是笑话了。最后的总结讲，党校党报作为中共的工具，职能主要是培养中共的人才，宣传中共政策，为中共分忧。其学术自由、言论自由是有限的，所以要接受党纪的约束。所以你那个到党校去，你就是成为党的鬼了。其实就这么回事了。所以他讲说，这一次的主政者的大力清理、见风所指，无非是指这些党校的自由派和腐败教员。我不认为是自由派，什么这派那派都瞎掰，打的是官，他根本不打兵，打的是官。说底下有腐败、有自由言论的、有这个有那个，谁责任？他找那个责任者。今天打都是官，这就是见勇所指。Lost culture has returned. Be amazed. Be inspired. Discover hope. Experience a divine culture. Shen Yun. For showtimes and tickets, visit shenyun.com.那另外一个东方日报写了篇评论，我觉得那个看点非常有趣。博古开来死复生，徐明活人变死人，不该死的徐明死了，该死的博古开来活了。我觉得这是非常有趣的现象了。
徐明莫名其妙的死，古开来预料中的变成无期，原本沉静一段的整个的案子再一次又变活了，这是非常疑惑的。所以这是我昨天节目当中说了，有点乱的有点让人看不清楚。所以就是在我的眼睛里就是说，它乱的原因就是相互之间对垒的过程。杀人凶手古开来堂而皇之的死而复生，一个星期之前徐明猝死，那两个人命运迥然不同，令人非常感慨。而徐明跟古开来关系甚密，亲如一家，包括王立军在内都是薄熙来的人。在这个大的背景之下，徐明被抓，数百亿家产灰飞烟灭，最后竟然莫名其妙地死在狱中。徐明精明一世，千算万算，可没算到自己今天悲惨的结局，要的就是最后这句话。千算万算，他在生命过程中走了一辈子几十年的财运，对吧？有人还说呢，40亿资产都不知道从哪儿来的，说是有人跟他投资的，投给他之后呢，投钱的人都不要，全走了，所以就给他自个儿一个人耍了。嗨，徐明就这么挣钱的。我还是那句话，人干嘛不那么挣啊？对不对？人干嘛不那么挣？因为这东西就不是个东西嘛，对不对？但问题呢，你披着人身现实环境中呢，谁得了什么都得遭报应。你做了好事得好报，你做了坏事得恶报，对不对？所以聪明一世啊，他还不是糊涂一时。因为这里头他就是他除了倒血霉就是倒血霉，还是倒血霉，他是个倒霉的，最后倒了一个大霉。这个大血霉值多少钱？值40亿。40亿给了他，耍到今天倒一大血霉，咔嚓就给死了，他死都算计不到。所以我只是跟大家说，那些受过良好教育的人，今天还在算计的人，他就非认为他是阿伯。你记住，今天普天之下全国有多少个徐明啊，对不对？你是爷们儿男人，你能有几个玩过薄熙来的？你是个女人，你能耍，有几个能耍过古开来的？有本事的男人都耍在他手下，耍在他床上，所以就想不懂啊。都是共产党的理论，活着干，死了算，糟蹋自己这块，玩命跟自己这个命啊过不去，跟自己这块肉玩命的怼。你犯得上吗？爹妈给你个身体，你玩命怼他，糟蹋成这样，对吧？所以现实的环境在我的眼睛里就是一个非常争执很迷乱的过程。这个迷乱的过程呢，我还是跟大家说那话，这里暗含的说王岐山露面了，去了党校。但是王岐山这种露面跟他那种神隐的概念是不相上下的，也就是说他这么长时间不露面，他最后接的哪中牌？他得弄个大彩礼给大家伙过年呢，对不对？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